畜生回來教你吧！捉日軍，相時之間，我水戰鬥進來，放就放，有你們拿就拿，不我的為情。為救你家兒妹嘛，你這番言語只瞞得3歲孩童，怎能瞞得為禍？你休想把你嘅罪名卸減！畜生，你快快向兩旁一看，你有何面目的立再陳還呢拍嘅嚟？那人徇私中敵，徇私中敵，你哋斬殺不要！斬殺不了，軍法如山，軍法如山。害怕驚膽，刺身不甜多璀璨。未怕輪兵空橫，刀山劍樹也敢攀。心嚴軍法卻令人懼畏，不是遺憾。既知以干法幾美可，是作遺憾。喂，徇私情，縱敵斬應不輕減，因那何自取其過，都冇把罪名還。只圖色夢煙幻破難，可聞人話義氣，反招滿身罪過劫難，不作屠龍幫我，卻效同賊中眼，相說人懷義氣，仲不知為眼，此身未減，擔心赤膽。退啊！慢咗！夫雖然將孩兒斬殺，孩兒心中不服也。畜生！你口聲聲說佢心中不服，少時之間要你使得心悅誠服左右，把他綁起來。睇翻原容，翻過
放步啫！老豆要放你，老豆都唔放得。哎呀，老豆都放得我知放。我有。花畜生，好大膽，要捆綁你營前來處斬，捆綁你營前來處斬啊！令如山罪該斬，父子不能來偏袒，父子都不能來偏袒。哎呀，好啊！老袁肉，好重啊！老袁肉，呢度都有路，你又下定走去啊？好聲啊！係扶起老袁肉。好聲啊，老袁啊！阿姐，你幫我唔到㗎啦，係要唔使傾啊，唔使扶，唔使扶，喂行！你知道，你以為為父真正係仆喺樹嘛？我仆喺度，跟住綁住你隻腳，你蠢人！行埋嚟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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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喂上嚟！你都可謂包天的大膽，而家我要將你執行兩罪，把你撕斷手環，推出人。哎呀！嘿，你笑什麼？我笑你啊，老師。只有面紅霧的太深，此令我善面來相可笑老師還我
平使者嘅身份嚟見你嘅。啊，常言道，兩軍交鋒都不斬來使噃，豈有話一見面不問是非曲直，便要斬要殺嘅呢？我只願死河足惜，為是老師你身為將帥，做事咁草率咁魯莽，若果傳揚出去啊，我怕人哋會恥笑你，笑我咩？我非將帥之職，而無將帥之才啊，老師。咪笑，住口！子然，你適才說道，以和平使者自居，你有何為證？我當然有憑有證啦，有何為證？我父帥嘅七筆書函，請老師一看。拿來一看。光運城之書於雲大號元帥麾下。光雲兩陣原屬唇齒相依，土地相連，實不應無端侵犯。可嘆兵禍連連，同是生靈同嘆，萬城徹夜苦思，自愧罪無可恕。今願痛改前非，特令女兒拜後，相約碧沙灘杯酒釋焰。願發干戈為玉帛，永收城下之盟，先將令千金釋放，以示忠誠。其次皆因幸甚幸甚，方萬成敗。哎呀呀呀！看罷書函，心啊為難啊！哎呀呀後，畜生權把你今次書搖，你要戴罪立功，只願你速即回報你父帥，說到老夫依約行事。謝父帥，拿去。災難嘅怠慢，災難嘅怠慢，我今約在你間，你應快點行。是你嗎？我今要回還，必須向你赴約來後盼。當不